大家好，我是小泽。书接上回，石斑鱼吃完了，心里空落落的，看看能不能再来捞点儿。但到目前为止都是这种水草啊。有个小孩哥跟他妈在这里守株待兔呢。到了晚上，岸边都是那种蒸鱼。来了来了，看到没？你看看，哟，这么大一个！这个鱼好嚣张啊，都要游到你脸上来了。哟，钓了个啥？我来试试。都给我吓跑了。算了，这些钓鱼佬没准要钓一个晚上，不搞了，明天再说。OK， 现在是第二天早上5点钟，太阳还没有升起来。这壁虎吓我一跳。出发出发！早上好多乌鸦啊，在这儿呱呱呱的，很好，很有精神。钓鱼老哥都已经在视察鱼情了。突然来了一个好大的浪啊，整个钓鱼台都在晃。龙王睡醒喽！Oh, the wave. Okay. Gas. 好像有大鱼，就是昨天看见的那种细细长长的。他来了，他来了。他来追你喽！好近啊，怎么就是不咬钩呢？好嘛，走了。没事，你慢慢弄。我也来甩2竿吧。早上可能水面细的鱼会多一点，用我这个铁板就可以了。先这样收一下线，然后拉一下，模仿小鱼逃跑。他们那边好像又有情况啊。He really was. He bite. He strike, but he was it was unhooked. Oh, come on! What the fuck, man? 粗糙的钓技给老哥整破防了。哎呀， I'm gonna get my. 老哥说他要去拿到自己的竿子了，看不下去了。就是大的 needle fish。我来试试。1、2、3，1、2、3。不对劲啊！他追来追去就是不咬，他没准在晨练呢。他怎么走了？但我感觉他咬不住，这个太……啊，也不是，那条很大。刚咬我了一下，但是没咬住。他没有咔他一口。接着来呗，来，再来。就在你旁边过去，你都不咬啊！贴着鱼饵游来游去的，就是不咬啊！我服喽！不激动，这没咬就咬，然后咬不到就拉倒。除非塞到他嘴里，这个饵还是太大了。能串着。算了算了，放鱼哥一条生路吧。这个乌鸦怎么一点不怕人啊 Paraguda？ 这老哥一声不响的上鱼了，说是，真羡慕啊！嘿嘿。
老婆也上鱼了，但我没拍到。上鱼还得靠他哎。又是一条大鱼。太阳出来了，钓不了喽。回家回家。哦，Thank you。问酒店拿点油饭，不然到家都臭。Thank you。今天就这样了，祝大家有美好的一天，拜拜。